伊朗捷报：美军一架 F-35隐身战斗机被伊朗导弹命中后爆炸，这也是人类历史上第一次有5代机在空中被打下来。从伊朗公开画面来看，这次伊朗发射的导弹使用的是不发射红外、热源、雷达波的光电系统。美军 F-35A 飞行员根本不知道自己被锁定了，既没有干扰弹，也没有机动，被伊朗导弹击中后，导弹凌空爆炸。这架 F-35A 紧急迫降了中东的一处美军基地。老美那边说，飞行员状况稳定，虽然伊朗没造成机毁人亡，但这是伊朗空军开战20天来的最大战果。伊朗在防空系统落后的情况下，能击落5代隐身战机，这真是太牛了。